寒冷的冬天来了，请给鸟一把米。冬天给鸟类施食与放生一样重要。冬天是枯竭的，没有食物的。城市中我们常见的鸟类，如麻雀、野鸽子、喜鹊等，会因气温变冷，没有食物而死。尤其是北方寒冷的冬天，冻死饿死的鸟类更是不计其数。所以建议各位同修，各位善良的人们，冬天给鸟类买些食物，如小米、大米、苞谷子等等，或将家里的剩饭、米粒、麦谷等杂粮放置阳台或庭院洁净处，施食与之。风雪中的小鸟，它又冷又饿，请给它一把米，温暖这个冬季。寒冷的冬天来了，请给鸟一把米。对我们来说，几块钱不算什么，对他们来说无比重要。有了救命的食物，他们就能熬过漫长的冬天，而救了他们的命，你也必定会福寿绵长。喂食地点一般在小区相对僻静的空地、房顶上、公园远离人行道的树林中、山坡上、绿地中央的井盖、平地中、郊区的树林中、大麦子场中、靠近水源的地方。喂食地点要求最好是人迹罕至，地面视野特别开阔，无哺乳类天敌出没的地方。寒冷的冬天，请给鸟一把米。小小取食器引来过冬鸟。寒冷的冬天来了，请给鸟一把米。不能再让这些在冰城过冬的小鸟被活活饿死了。动手做鸟取食器。我们以前做过人工鸟巢和松鼠窝，这个还是头一回尝试。哈市爱鸟协会会长张小萌告诉记者，在10月末，大家完成了第一批20余个取食器后，便迫不及待地安放在校园内鸟常出现活动的地方，暗中观察成果。当看到有小鸟叽叽喳喳飞到食物面前，争先恐后吃食的情景，同学们异常兴奋。张小萌说，现在炒货葵花籽的价格很贵，同学们出手却很大方，买来新鲜的瓜子和谷物放入取食器内。几天来，他们惊喜地发现了比较少见的冬候鸟太平鸟和嗑瓜子高手焦嘴雀也来投食点尝鲜。看来鸟类取食器大有用武之地。寒冷的冬天来了，请给鸟一把米。据专家介绍，本地有60余种留鸟和冬候鸟，分布广泛，像江边、居民小区、成片树林及公园内，都是鸟频频露面的地方。尤其是在居住集中区外10公里的范围内大量栖息。每种鸟都有自己偏爱的口味，由于雪后找不到食物，很多鸟就会更加接近城区内，所以设立爱心投食点更加有必要。安放取食器有讲究。1. 在下雪后安放最有效果。选择草地、绿化灌木丛上，支起1米左右高度，也可固定在树干上。2. 要尽量选择树林的边缘安放，别放到树林深处。放置不必密集，30米左右一个为最佳距离。3. 要注意，鸟刚开始可能会有警惕性，不敢贸然前来吃食，这需要一段适应过程。这期间不要随意挪动取食器，不要用手去抓鸟。在鸟使用取食器觅食时，尽量不要靠近，避免惊扰到它们。4. 建议1周时间左右补粮1次即可。遇大雪后，应及时清理食槽内掩盖食物的积雪。寒冷的冬天来了，请给鸟一把米。施食或五福报经上说，不施饮食的人，今生或来世可以得到5种福报：寿、安、色、利、变。第一是寿命会延长，
因为人类和动物都靠着饮食来维持生命，施舍食物等于间接在延长众生的生命，所以施者会得长寿的果报。第二是身心得到平安，因为人类和动物缺乏饮食时，身心都会烦躁、紧张、痛苦和不安。有了饮食，身心就会安宁和愉快，所以不施饮食的人一定会得到身心安宁的果报。第三是获得较美好的身材和容貌，因为人类和动物缺乏了饮食，身心就会枯瘦，容貌就会憔悴，所以不施饮食的人一定会得到美好的容貌和身材。第四是身体较有力气，因为人和动物缺乏饮食时，就会四肢无力，不施饮食等于间接供给别人充分的气力，所以施者今生或来世一定会得到孔武有力的果报。风雪中的小鸟，它又冷又饿，请给它一把米，温暖这个冬季。如果看完这篇文章，你也深受启发，敬请在车后备箱里经常被些鸟吃的小米粮食。开车路过空旷的地方，可以随时布施给鸟。同样，在冬天里，如果遇到流浪的猫、狗，请不要伤害它，它跟随住你，也仅仅是想讨到一口吃的填饱肚子。希望我们都能够广行布施，真正的在生活中去落实六度之首，布施、